们卢文燕啊，快了快了，谢谢菲儿，我们的暗香很厉害啊。目前我们多情总是40，竞争好激烈啊，我也感觉大家竞争有点激烈哦。哎呀，我们的暗香是谁呀、啊、哦，谢谢我们江湖哥，这次舞蹈投票好激烈，嗯，我都看出来了。快上去了，来，我们还有最后一分钟了，想看暗香的投暗香，暗香稳赢了呗，也不一定啊，这个就什么不到最后一秒，哎，你永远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，对不对？我要偷塔了，呵呵，我猜千一哥哥一定会偷暗香。来，我们多情总加把劲喽！改了名字你不记得我了，改了名字我肯定不知道呀，你原来叫什么呀江湖？这在抖音改了名字，如同换了脸啊，脸都换了怎么认得出来，太夸张了。来，我们还有最后20秒啊，大家想看哪个我们投哪个啊。谢谢开开心心，谢谢。最后10秒了，目前多情总750分，就差一点点，就差一点点，就差哟呵，没多情总的这位朋友没有再挣扎一下吗？晚了，这一个你晚了，这一个要是这个上去的话应该就差不多了，这一个你晚了，谢谢我们这一个的520。来，我们下一首舞蹈暗香送给大家，非常经典的一首老歌，听过吗铁铁吗？金粉世家，我虽然我看过这个片段啊。来，我们一起把暗香打在公屏上。花瓣离开花朵，当花瓣离开花朵，暗香残留，香消在风起雨后，无人来嗅。
残留，像笑在风起雨后，无人来修。如果爱告诉我走下去，我会拼到爱尽头。希若在灿烂中死去，爱会在灰烬里重生。难忘长夜细雨，用你笑容千一，好美啊！谢谢谢谢，这首歌很经典，主要是歌很经典，歌经典，舞就经典啊！欢迎零零七，欢迎所有新进来的朋友们。大家觉得小雾，跳的好看的，我们一起打一波好看哦。然后有条件的铁铁们可以支持一下，没有条件的铁铁们，我们就一起帮小鹿点点免费的赞和免费的关注吧。希望每个看到小鹿跳舞的家人们都能有一个好的心情哟。我们新朋友老朋友们都可以点我，然后有什么想看的我会跳的都可以给大家跳哦。谢谢海之蓝的小星星，谢谢。谢谢海之蓝，谢谢。九儿给你跳哭了呀，我的天哪。起鸡皮疙瘩了吗？多情总想了好久啊。可以啊，那我们下一支舞跳多情总好不好？下一支舞，下一支舞，我歇一会儿吧，歇一会儿，下一支舞跳多情总吧，让小鹿歇一会儿。满足你这个小愿望好不好？我给思思回一个过去啊，他刚刚一直在连我。谢谢小鹿啊，不客气，只要大家喜欢就好。谢谢我们耕田，谢谢，感谢耕田。离开花朵，哎，我的小刘海呢？还是有刘海好看，是不是铁铁们？
欢迎双人，最想刷到的呀，我，那你有没有给我特别关注啊？有刘海可爱，好了好了，歇好了，给大家跳多情种吧。来，我们一起把多情种打在公屏上。也就人少能和你聊两句啊，不管人多人少吧，小鹿都不太会聊天啊。唯一能给大家带来的就是多给大家跳跳舞，然后大家有条件的呢可以支持一下，没有条件的我们就帮小鹿一起点点赞，嗯，帮小鹿分享一下，点点免费的关注什么的，多多鼓励一下吧。来，多情种。情话一场，有过往，今生。
谎，是我在做到情种，情深已不懂，人憔悴，消散烟雨中。如花似梦，是我们短暂的相逢，缠绵细语，胭脂泪飘落巷口中，悠悠听风声，心痛，回忆嵌在残月中，朝思暗暗生，难重逢，沉醉痴人送给家人吗？对，是的，小鹿是我的本名哦。谢谢大啤酒，谢谢了。上火了，上火了，上火了。多听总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我们觉得好看的，我们多多鼓励一下小鹿哈。谢谢森林的，你真好看。中国舞是古典舞吗？中国舞是个大纲，里面包括古典舞。谢谢我们兴盛的小星星，谢谢，感谢兴盛。苏花，谢谢，哎呦，江小璐，谢谢灯牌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是你给我写的吗？跳得好看啊，谢谢。歇会啊，大家有什么想看的，我们都可以打在公屏上哦。谢谢指教，指教什么了 ？VIP 专属礼物啊！新礼物，这是灯牌吗？这衣服有点随意了，这衣服还随意啊，这衣服简直不要太正式好不好，这衣服都是那个刚刚前面有人说什么，说啥仪态，这衣服都是那个以前的豪门贵族穿的嘞，很正式的一个，这个叫什么衣服啊，叫不来了叫不来了。跟亲吻纸鹤一样的礼物哦吼！欢迎我们光头哥，欢迎精致的很，一点都不随意，有眼光，非常的有眼光。
我们这一个个非常的有眼光啊，一看就是不一般的人士。喝进去了吗？喝进去的，我喝的是烫水啊，烫水不可能一口喝掉的，烫水是慢慢的品的，一点一点的。欢迎吃，谢谢吃货少女，谢谢，感谢吃货少女。哟，欢迎姐姐有点坏。露露很可爱，呵呵。嗯，多啊，品茶的味道啊，是的，这什么啊？越简单的越好喝，茶也很好喝，但是不适合晚上啊。感觉很多衣服，哎呀，我跟你讲啊，越是普通的衣服越不要小看它哦，这比我平时穿的衣服都贵很多哎，就越普通越厉害啊，就是映射了我们人生，看似普通的人啊，不要小瞧穿拖鞋的啊，随随便便在深圳都是包租婆哟。我很喜欢就好了啊，每个人的审美不一样。谢谢我们申炳君的小星星，谢谢。是你要的自由，人字拖啊。美女是哪里的？我是江西的。大家还有没有什么想看的舞蹈呀？还有什么想看的舞蹈？兔兔，我们看看加一。哎呦，怎么都在跟别人连麦呀？找不到朋友玩了。不是山东口音吗？我最近口音变了吗？让大家都误会我是山东人了。喝出茅台的感觉，茅台是什么味道的？我可以往菜里加一点嘛，因为小鹿不喝酒，然后往菜里加一点应该可以吧，也能品尝出来了吧。谢谢我们灯牌，哎呦，这个灯牌挺好，江小璐。这只有那个，东土大坛，我是江南美女，江南女孩。只要无缘。哎，我们那个，叫啥来着？大家有什么想要认识的新朋友吗？都可以介绍一下哈。小鹿那个叫什么，合作朋友特别少，大家有什么新朋友的话，我们可以互相介绍一下哟。芊芊学生跳舞，你看错了吧，这是小鹿。哎，九儿可以啊，还有吗？我们来个投票，九儿还有吗？选结尾舞了哈。他说的千羽啊，我跟千羽很久不玩了，我跟千羽很久不玩了，铁铁们。因为小鹿现在都没有跟舞蹈主播一起玩了，因为我自从做国风以后，我就跟音乐主播合作，跟那个乐器主播合作。对，
谢谢黑夜的灯牌，谢谢。大家可以去搜索一下千羽啊，千羽一直在直播的。我们喜欢千羽的，我们一起去给千羽捧捧场去啊。谢谢托托不花，谢谢。谢谢小星星，谢谢。不要再刷屏啦，我不念出来的都是我跳不了的哈。谢谢月亮，谢谢。哇哦，谢谢我们陌路的兔兔，感谢我们陌路的兔兔，欢迎偶遇。哇哦，跳过了我的罗兰，跳过了，跳过了就不重不跳了，再刷小鹿怪你了。这个遇见你真好，他是每天都会在这里刷屏的。对，我一直没忍心把他拉黑，因为我觉得那个不太恶意就可以啊，至少没有说什么不好听的话。半湖沙，看我这个表情，我就是不太想跳这个舞。欢迎南方哥哥，欢迎，好久没看到你夸小罗兰，什么鬼啊？李晨翔以前天天夸我，是不是？欢迎莫蠢的大啤酒，欢迎。变了变了，果然啊，哎，认识久了就变了，你很会跳舞，谢谢南方哥哥。英语唱扬都可以，来，我们九儿和英语唱扬州吧，好吧，我们一起投投票。来，左上角投票了，铁铁们想看哪个投哪个。再来个南方姑娘吧，刚好凑一对。嘟嘟嘟嘟嘟嘿，嘟嘟嘟嘟嘟哈。谢谢我们卢墨烟，谢谢，在别处玩呢，哦吼，欢迎回来啊。哎，你应该跳不了，我会被警告。哎，小鹿只能跳古风的那个古风的音乐，铁铁们，等下次试一试哈。美到极致，我们找十里，看看十里在不在，找十里切磋切磋。啊！完了，真的没有朋友了，我又被拒绝了。没有朋友啊！欢迎冬子，大家有没有喜欢的才艺主播啊？除了跳舞的哈，天天看跳舞，我怕大家审美疲劳了。随机开个盲盒，我不敢随机，随机有点吓人。我其实很抵触随机的，因为随机太吓人了，我不随机。乱乱的乱乱的。欢迎我们月韵。路过红月红金的，对，随机都是怪怪的，因为小鹿从来没有玩过那个随机的。我一般会那个会推荐，推荐的我可以，因为推荐的一般都是就是怎么说呢，看到吓人了就跑啊，我不好意思跑，不好意思跑，不知道以什么词来说。哎，拉低主播人气啊。真的吗？那这本来人气就低了，再拉低的话那不得了了。找 KK 能不能领，那是干什么的？把个人简历发出来看看是干什么的。
烟雨唱扬州是姚贝娜唱过的那一首吗？是最近火的那一首，我看一下啊。是那个葛漂亮唱的，唱歌的，那你让他连我吧，可以啊。你很喜欢的主播是不是？对，因为今年火了一下嘛，火了一下是因为葛漂亮翻唱了。可以，月韵哥，你让他连我吧。驴鹿之战开始吧。驴鹿之战是什么意思？谢谢，我们左上有投票啊，欢迎我们 AK。 欢迎南城，叫你连小毛驴啊。啊，小毛驴开播了吗？我看不到小毛驴。小毛驴，你那个拉小毛驴连我吧，我找不到他。小毛驴开播了吗？小毛驴有电池的声音小鹿。啊，你们是小毛驴家的铁铁们呀，一下子没反应过来呀。我找不到他，哎，他是不是没有开播啊？看不到他。风吹叮咚，天不动。哎，哇，谢谢我们电力哥，感谢我们电力哥的万象烟火，谢谢。感谢电力哥。哎，我们今天的结尾我是烟雨唱扬州啊，谢谢我们电力哥的大力支持。我只能即兴跳啊，我这首歌是即兴跳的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欢迎我们字幕君回家。字幕君最近去哪里流浪了？刘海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来，我们一起把烟雨唱扬州今天的最后一支舞蹈送给家人们。水推船移，切。